我不想吃花椰菜。讲讲，好多花椰菜哦！不爱吃跳菜的宝贝，赶快来看这本绘本哦。吼，怎么还有花椰菜？你们看，妈妈是用跨页的重点哦，有大也有小的摆设，会让整个画面更有张力哦。第一页就非常的惊艳，非常有张力的一页跨页绘本。这时候，小男孩变成了跨页主角，利用小孩的目光带出了这些花椰菜。我不想吃它们呢，为什么？花椰菜可能会痛啊。妈妈在问儿子不吃花椰菜的理由，你们看他的动作还有表情，是不是看得出他很不高兴？可是啊，儿子却说出花椰菜会痛的答案呢。那妈咪们，如果你宝贝这样回你，你要怎么回他们呢？赶快想一想。那你剪头发的时候会痛吗？聪明的妈妈，她就突然想到一个方式，她竟然想出请儿子当什么理发师。那你现在是理发师哦，花椰菜的理发师哦。